我朋友他们先玩，入门的门槛比较低。这个跟发是我觉得玩起来是可以有持续性。大陆的一个网友跟我讲，她有老公在跑，也有听到朋友说走路就能赚钱。是因为朋友的推荐，在新闻上面有看到， DC 区有看到，被朋友推坑的，朋友给我邀请码我就去了。一个 YouTube 有推播影片，朋友介绍来入的。朋友在玩，就是 Stephen， 然后他有发那种限动，同事推坑我的，是朋友推坑的，因为他已经玩一阵子了。有听那个 Ian， 然后有提到这个项目，但因为本身草壁很少时间可以出去运动，然后就看到这个机会，就想说逼自己可以出门。可能每天再累都会逼自己花一些时间出去外面走走，这样。3个月，然后我瘦5公斤。运动习惯，前阵子的下雨，我也是拿着雨伞去快走跑步。晚上9点能量充满之后，然后我们就一定会出来，身体有变得比较健康，然后会让自己更有毅力，勉励自己，就连下雨天都要撑着伞出去散步，养成有运动习惯，不会都只是下班就躺在家里这样子。每天可以跟我女朋友散步，然后蛮开心的。以前假日是不出门，就是现在为了这个游戏，在解城市问题的时候，也会比较容易想到解答的。超多人，路上一直遇到就是贴贴纸的人，然后觉得都很好笑，太神奇了！是透过可以让人们运动这样的游戏体育署都应该要来支持我们办这样的活动。亚裔有这么多人都可以互相交流，我觉得还蛮不错的。2、3个小时的时间走了1万步，流了很多汗，很累，很充实。满街都是有这个绿色标签的人。好玩啊，但是就 NPC 有点小难找一点，有点痛苦。找 NPC 很累，对，几乎走遍了整个大安森林公园。PC 很好玩，他们又躲在很奇怪的地方，超级多没想到有这么多人在玩 Step。其实蛮累的，不过蛮好玩的啦，就是很少在周末走那么多路。流很多汗，平常不会这样。都 Step 的好友都会互相告知 NPC 的地点。走狗的人，大家都会好像有点认识一个社群的感觉，蛮有趣的。遇到一些路人，然后跟我讲说关主在哪里，很像以前的大地游戏，觉得蛮好玩。感谢大家今天这么辛苦的在大太阳底下来参加我们 Stephen 的活动，我们很快就会有下一次的活动，大家下次见喽，拜拜。